宝钓鱼去啦！今天咱们又回到这边来钓钓小奶鲫。哦哟，这风真的大！咱们先找个底，饵料一开好，就是这么一个丸子，就是我今天一天的量，看它能换来多少条鱼。哇，这风浪真的大，抛竿还是蛮辛苦的。虽然现在风大浪大，但是咱们还是要抽窝子的。咱们必须要先把这附近的小鱼给它诱一诱。对，我刚看到好像是有，哎，这是的，哎，stop！ 哎呀，挺大的，应该是个鳗鱼，看手感是个鳗鱼。对，今天应该是鳗鱼开口。你看你过来，我就有口了。挂地头了。嘿，又中了，中了！鳗鱼应该，哇，这风又大。鲫鱼好像是鳗鱼还是鲫鱼不知道。鳗鱼，天哪，鳗鱼！小菊又来找我了，咱们给它抓条鱼去。小菊，你等我啊！你给小菊抓这么大条鱼，你看小菊叫的。走，我们去岸边。小菊走，先走。小菊，过来这边。来，小菊，快！嘿，接口了。我说我漂怎么下不去？被鱼接口了，所以下不去。哇，这什么鱼？大板鲫吗？小鲤鱼还是大板鲫？等，宝子们等等，咱们不能让它跑了。我的大板鲫！差点就让它跑了。大板鲫呀，看到没？又中，肯定又是鲫鱼。抄网，我们拿抄网，免得它跑了。弹飞了！哎呀，这个杆子有点让我控制不了。你进抄网好不好？配合一下。又中，嘿，直接飞吧！哎，毛到的，毛到条小鲫鱼，又来，小鲫鱼连杆！今天晚上真的是很快乐呀，虽然风吹得很大，但是拉鱼也拉得很爽啊！来了，你不会再脱手吧？这回黄马丁，它还叫，你看没？黄拉丁都来了，我这个大的，大哥爸爸，闻点，出来了，鳗鱼了，难怪，哎，对我也怀疑是的，就是毛到的，好像鳗鱼手感那真的是相当舒服啊！竟然把我的杆子还搞出了风声，呜的，我还以为中了条大的呢，结果一条鳗鱼毛的。加油！来了，小鲫鱼还是小鳗鱼？哎呦，我们来抓一下。小鲫鱼，哎，搭桥了，还好不算太小，直接被这样搭桥了，它就动不了了。哎呦，中了吗？这鱼中的都没有感觉。哎，起来，小可爱，今天应该算暴富了吧？哎，还有这么厚，很厚。